一拉它，你看，对，就这声音，听到没有？检查报告：支气管波斯杆菌阳性，选支原体阳性，支原体会引起全的肺炎，然后支气管败血波斯杆菌就是上呼吸道感染，你就这个位置，你捏一下或者绳子捏一下。所以治疗一般情况下可以采取雾化，让雾化吸入到肺里面效果更好。其次就是打针加口服药，我觉得他年纪比较小，身体还可以，你可以先尝试打针加口服药，但是周期一般在2周哈，就是第1周打针，第2周就只吃药了。我听不懂呀，听不懂啊，就是这个东西叫支原体，它感染现在所表现的症状就是肺炎，所以只要这2个成为阴性了，它基本上就好了，它就好了，对，就不会咳了。支气管波斯杆菌就是它现在咳嗽不停的咳，这个位置的声音就是来自于感染所引起的。它以后还会再复发吗？如果它这2个成阴性了，这2个特别支原体它不是终身抗体，就如果它再感染，可能还是会有症状。那它这个治疗大概需要花多少钱？700块钱吧。先打针嘛，打针效果好，等2、3天咳嗽缓解了就没事。那他要住院吗？不用住院，打针加口服药，连续7天。如果说它3天左右效果不理想，你就要换成雾化。然后这个 P 绳不能用，拉着的，你必须拉着它马上就要咳。田多多过来，田多多来，是因为它有支气管炎，所以你让勒它就会咳嗽。你拉它，你看，对，就这声音，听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但如果你不勒它，它可能在这儿，它就还好。对，就这原因啊。他现在是不会出去耍了，不建议，蛮剧烈运动，它咳得更凶。天天在家嘛，就带他去上厕所这些可以嘛？然后把那个，如果你那个还没到的时候，这个P链啊，P链还有一个用法，这样把它拉长，看到没有？这样就不会拉到这里了，会好很多。